好，大家好，我是杨丽。这是我第二次录脱口秀大会嘛，上一季我也录了，然后大家应该认识我，应该看过我吧。那对，如果你不是只看了半决赛和决赛的话，那你应该就看过我。对，我上一次参加了四期，得了2次倒数第一。然后本来以为录节目嘛能收获一些名啊利啊的，结果只收获了2次倒数第一。但是我虽然没有进半决赛，但是大家都认识我了，然后也记住了我的段子，所以他们私下见到我的时候都会特别热情的说，杨丽你为啥没进半决赛呀？是因为不喜欢吗？我能看出你们有的人连这个段子也忘了，你知道吗？也是录完节目也会接受一些采访什么，但是我真的不适合那个工作，因为我发现我会很有那种冲动说出一些特别不合适的答案，就他们问完一些问题以后，我特别下意识的想说关你啥事儿，你知道，就是，但是我忍住，我跟你说艺人不能这样，你知道。而且他们有的问题真的太难了，你不知道怎么回答，比如说为什么这个行业女脱口秀演员这么少，我哪知道啊，问我干嘛，你咋不直接问我这个世界贫富差距为什么这么大呢？这太难了，我要为这个事儿负责吗？又不是我把其他女演员挤走的。你去问思文啊。而且我没想到他们今天连思文都想挤走。而且就这几个女演员你们还分不清呢，录完以后有多少人来问过我说，哎，你在车间的生活过得怎么样？就是一个行业女生少不是一个很常见的现象吗？很多行业女生都少，比如说在现在最现代化国际化的行业复仇者联盟里，最开始6个超级英雄是不是也只有黑寡妇一个女的，而且这个组织还敢叫复联。最令人生气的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你知道黑寡妇的超能力是什么吗？我特意去网上查过，黑寡妇啊，她因为被苏联的军方特别精密的基因技术特别用心的基因改造过，所以她衰老的速度比别人慢很多。我想请问一下，这个超能力是要怎么拯救世界呢？是把坏人活活熬死吗？没有了，他们还是做了一些别的努力的，他们除了延缓了他的衰老以外，他们还顺便给他做了绝育手术。我真的忍不住要怀疑了，大哥，你改造他真的是为了让他战斗吗？你就是想留住他的身材吧？你要是为了战斗，你就把他改成灭霸那样呗，那战斗力多强啊，而且跟绿巨人谈恋爱还特别般配，只会结婚。如果结婚的时候可能需要一个大一点的房子。就是为什么大家对女性的幻想就永远是年轻漂亮身材好，为什么女英雄她就不能老呢？她怎么就不能是老人？她为什么不能60岁，对吧？你知道吗？就是饱经沧桑历经风霜头发花白两眼放光，一些高级的喜剧技巧。你看身材虽然不像原来那么完美了，但是他往那儿一站，依然很有气势，说我看哪个孙子要毁灭地球先问问奶奶我答不答应。你看啊，他叫别人孙子都不是为了骂人，只是单纯的出于年龄和辈分的，真是多酷啊。但是就不能这样拍，这样拍观众就不乐意了，观众会说我不想看这个，我想看的是黑寡妇不是真寡妇。不要这样啊，不要对我们这么苛刻。而且你仔细想想，黑寡妇就注定是真寡妇，因为她太能活了，你没有一个男人能走在她后面。但是我虽然老抱怨，我作为一个女生，我有时候想到这些我就很烦，但我其实知道我其实处境没有那么惨，你知道，我有很多选择，只不过我没选。比如说我现在在这个节目，我就有两个选择，第一个选择就是我努力写，写不出来硬写，像这些男演员一样，你知道。但是
但是其实我也可以选择不写了，你知道，我就直接不写了，然后等有空的时候去敲李诞的门说，嗯，敲敲陈露的门吧，陈露的门也可以敲，不要敲我的门，真是，我写不出来，喜剧太难了。哎呀，收收！对，李诞也不开门，我就去敲程璐的。程璐也不开，我去敲建国的。我一路敲到底，敲进总决赛脱口秀敲门人。开玩笑的啊，不能这样啊，这样就不公平了。我们一定。我们一定要凭实力站在这儿，你知道吗？凭实力战胜他们。如果实力不行，我们就靠运气；如果运气还不行，我们就靠寿命嘛，就是像黑寡妇一样，我们好好活着，对不对？而且你看这些男演员身体也都不太好的样子，你知道吗？下去吧，下去吧，可以下了。将来有一天就要轮到他们来问我说，为什么这个男演员这么少，我就可以骄傲地说，都被我熬死了。好，谢谢。好。终于到我了，大家好，我是杨丽。对，我又来了，你知道，跟去年一样，我还是单身。就是我也单身太久了吧？我觉得自从做了这一行以后，对我的感情生活就可以说是雪上加霜。就是，我真的是不懂我为什么会单身这么久。我觉得很多男生可能都有点误会我了，他们就觉得我天天在台上讲段子感觉很凶，好像很喜欢攻击男生，我是不是讨厌男生？没有，恰恰相反，我是因为喜欢你们才攻击你们的。真的，我太喜欢你们了。我喜欢你们喜欢到我都不忍心谈恋爱，因为我没有办法在众多的你们当中选出一个。我会想说，像男人这么美好的东西竟然还要选。你知道男人不光美好还特别神秘，就是你永远也猜不透他那小脑瓜里到底在想一些什么。就是他明明为什么看起来那么普通，但是他却可以那么自信。就是你在这个台上看到很多过很奇形怪状的男演员，但是我跟你说，他们其中没有任何一个想过说，我这个长相要是上电视的话，是不是得稍微整整容啊？没有。过来把头低了下来。我从小就很困惑，你知道吧？每个班都有那种女生，她学习成绩很好，她每次都能考85分以上，但是她就是不开心。她就想，为什么我没有考100分？但是有些男同学他就能考40分。但是他可开心了，那你感觉他拥有全世界，你知道，他能拿着那张卷子在班里来回穿梭，你知道，好像在说，你看我就考40分，你看我是个傻子。还有男生跟女朋友吵架的时候，他们特别爱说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无理取闹，能不能理智一点。我每次都想说，大哥，所以你觉得他当年之所以选择跟你谈恋爱，是因为他比别人理智吗？啊？而且谈恋爱为什么要是理智的？谈恋爱要是理智了，跟单身有什么区别？他要是想理智，他要是想展示他的逻辑思维能力和文化知识水平，他为什么要谈恋爱？他去工作就好了。他为什么要浪费时间跟你谈？他每天下班以后都跟自己经理谈一谈，说不定还能谈成副经理。所以我就特别不认同保持联系保持距离这句话。我觉得真爱就是没有距离没法保持，你知道吗？就即便是交朋友，我们必须也得全身心的付出，无条件的和彼此站在一起。你们知道我这辈子说过的最刻薄的话是对谁吗？就是对我闺蜜的男朋友的前女友。就是这个女人我不认识她，但是我恨她。就是我跟我闺蜜们去聚会，然后我就看见她在刷一个女生的朋友圈，我就看了一眼，我说，哎，这是谁啊，长得真好看。然后她说，这是我男朋友的前女友。我立马就改口说，一看就不是好东西。我说
长得这么好看，性格不可能好，性格决定命运，他命好不了。他叫什么名字？听说好像叫瑶瑶。我说叫瑶瑶的能有什么好人呢？然后另一个朋友说，可是我女朋友就叫瑶瑶。我说那对不起了，那今天就必须得牺牲你女朋友了。今天我们对瑶瑶就是要赶尽杀绝，因为我们女生交起朋友来就是这样，没有理智的。但是你们试过和男生倾诉心事吗？我试过，有一次我失恋了，我就和一个男生朋友说，我说我失恋了，他跟别人跑了。然后那个男生朋友跟我说，那也是没有办法。就是我一直就觉得他很优秀的，你有点配不上他。我是拿你当朋友才跟你说的，我说你别拿我当朋友了，你拿我当个人吧，一个有感情的人。我就想为什么，就是为什么这些男的一定要这样。我后来想明白了，还是因为你们啊特别自信啊。因为像我们女生，我们就知道我们自己说的话不重要，没有人在意，除了朋友在意，没有人在意，所以我们就是朋友怎么开心我们就怎么说。但你们男生不一样啊，你们是世界的主角啊，你们永远站在世界的中心，你们说的每一句话都特别重要，都是至理名言，都为这个世界指明了发展的方向。所以你们会想说啊，这个人只是单纯的来找我倾诉心事的，不可能，他一定是想从我身上学到一些什么。然后你们就会用自己的实际行动教给他们人生最重要的一个道理，那就是男的。好，谢谢大家，我是杨丽。大家好，我是杨丽。啊，哎，你知道，到半决赛了，你知道，不使劲儿不行了。嗯，你们也能看出来，今天我这个劲儿都使到造型上了，是吧？有点越努力越心酸的意思，你知道。跟我说杨丽这样做会特别像乘风破浪的姐姐，结果我现在我觉得我特别像赛车场上的女郎，感觉我手里就差一个小旗，准备随时说 ready go。 录节目真的改变了我很多，我尝试了很多新的东西。你知道上一季我录节目的时候，那是我人生中第一次那么认真的化妆。你知道当我坐在镜子前看着镜子里那个花了两个多小时化上了全妆带着完整妆发的我，脑子里就闪过四个字，就是没有必要。不知道为什么像我们这种常年不化妆的人，突然第一次猛地一化妆就会显得年纪特别大，你知道吗？我当时那个蓝色小碎花一穿，然后那个头发在那一卷，你就感觉我今天不是来说脱口秀的，我是来参加婚礼的，参加的还是女儿的婚礼。我仿佛就看见时尚之神就在不远处向我招手，只不过是以交警的手势说 no。 我大概真的很难洋气起来了，比如说上节目上大学都没有改变我。然后大学是在一个设计学院学设计，我跟那个学校真的是格格不入。开学第一天我就听见一个同学说他家养猪，我听完贼兴奋，因为看过我的观众知道我家是养猪专业户，你知道吧？我当时想说这就是同道中人呐，我说你家养猪，我家也养猪。他说是，我养的是荷兰猪。他说你呢？我说我家养的是河南猪。他说可爱吗？我说好吃的。我觉得这就是我，你知道吗？就是不管我现在做什么工作，我骨子里永远是个农民。平时为什么我老穿 T 恤牛仔裤，不是因为我觉得它好看，而是因为我潜意识里觉得这样穿干活方便，就是我穿了宽松点的裤子卷起来我就可以去插秧了。不时尚这个事儿真的也不能全怪我，你知道我从小到大对衣服就没有自主选择权。你知道我从小到大就没有买过一件我自己喜欢的衣服，我买的所有衣服都是我妈觉得面料好的那一件。而且不知道为什么所有衣服只要到我妈手里，她只要轻轻那么一搓，她就知道面料好不好。我想说你那个手是质检仪吗？直到有一天我看见她跟导购在聊天，你知道吧，她说哎，这两件衣服怎么办？那个导购说啊，这件200，这件100。然后我妈说杨丽，这件面料好。她说你摸你摸，你看特别轻薄。我说是，那一张100的肯定比2张100的摸起来轻薄啊。
拍灯啊？怎么没人拍灯啊？我觉得杨姐讲的特别好的时候，手部动作会非常丰富，她会这样一直切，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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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所以你知道，我每次看到那些打扮特别夸张的那种时尚潮人，我都特别羡慕。我说人家怎么就活得那么潇洒，那么自由？难道他们都没有父母吗？他全身上下，从头到脚，所有的东西都在向你传达一个信息，就是这辈子有没有人管得了我？别说你了，连精神病院都不敢抓我。然后我就只能悄悄地溜过去，说我的衣服面料好。我还特别羡慕那些时尚超模，不是因为我觉得他们品味好，而是因为我觉得他们身材好，就是足够平。我太想拥有这种身材了，我觉得这种身材特别酷，你知道吧？就显得这个人特别有骨气。就是他身材存在的本身就表达了一种态度，就是对男人的不屑一顾。所以他从你面前走过去，他都特别骄傲，好像在说，哼，你看什么看，你越喜欢什么，老娘越不长什么。好恐怖呀，翻上去靠这个翻上去了，这个可以，这个我觉得很稳了，我觉得很稳了。你们是不是常常听人说时尚是一种态度，但是不知道是什么态度？就是这种态度。我现在也想开了，你知道吧，什么时尚不时尚的，我觉得不时尚就不时尚的，不重要。因为那些时尚的人士，你看他们都显得特别不开心，你知道吧，因为他们拍照的时候都是这样的。你就感觉精神状态非常差，感觉每个人都是张博洋，你知道吧，拍照的时候就是拍照的时候随时都在说，哦，不行了，生活让我头痛，别说了，我准备要退赛了。只有这样你才能时尚起来，你知道，很积极阳光的人是很难时尚起来的。没有一个超模在拍照的时候内心是呼兰，你知道吗，说我一定要赢，我真是太厉害了，这件衣服棒，不光棒，而且它面料好。好，谢谢。哦，辣妹啊，贵人什么什么就是好看，好看就是一切。对啊，马演出呢。这是要拍灯了啊？直接拍啊。大家好，我是杨丽。哦，我进半决赛了。两季了，我终于进半决赛了。我这一季也有点表现得太好了，真的，从来都没输过，目前这样。段子也很火，黑寡妇，你看。但是我也因为这个段子挨了很多骂，就是他们有人，很多人说我在黑寡妇，你听听这话说的，你感觉我是个流氓在调戏寡妇，说嘿寡妇。现在就是你提谁就是黑谁，你知道黑寡妇她就是一个电影形象啊，她都不存在，你提她都是黑的，提真人就更不行了，你知道。上一季我也挨骂，因为我也讲了一个段子，讲了一个偶像抽烟的事儿，你知道。然后就有好多粉丝来骂我，就对我进行各种诅咒啊，脏话，说我又老又土又丑，就不一一复述了，反正就是一些我根本不在意的事情，你知道。然后还有人说我人品不好，不在意别人的感受，没有底线，为人恶毒。当时觉得这些年轻人年龄不大，看人倒是还挺准的。其实我也没有真的很想说这个事儿，我也觉得很无聊，但是因为就比到这儿了嘛，第九期了，我也是真的有点不知道说啥了。我就想我去微博上看看什么私信什么的，就有一条说，怎么今年不靠黑我们弟弟来博眼球了？看我以后我就觉得也是个办法。与其僵在这儿，不如博一博。所以你们应该也看出来，我这个人生应该是没有什么遗憾的。我这个人说话做事不光不留遗憾，我都不留余地。不就是死吗？我怕吗？我怕。死可太可怕了，你们死过吗？应该没有，你知道，就是
我前一阵做了一个手术，很小的手术，但是因为你知道我没怎么做过手术，我上一次做手术的时候还是我一个礼拜前整容的时候，你知道没有，我没怎么做过手术，真的是很小的手术，我长了一个子宫内膜息肉，就只要把它切了就好了，然后你就也没有任何后遗症，你整个人也不会影响你的生活，你知道。但当时你知道我的胆量都不足以支撑到听完医生说完整个结论，他刚说你的子宫里长了一个东西，然后我就说完了，癌症。因为你知道以我的性格，我的前半生一定干过很多值得报应的事儿，我就想啊，我有的时候真的不应该那样，我不应该在台上那么说人家来着，我就开始回忆我人生做的每一件错事，一件一件仔细的忏悔，然后这一天就过去了。然后我还跟你说，杨丽不能再忏悔了，再忏悔这辈子就过去了，毕竟可能你这辈子也没剩几天了。然后我还想，我真的应该好好保重我的身体来着，我不应该老出去喝酒。我现在才明白，那些老叫我喝酒的人也不一定是喜欢我，可能单纯的只是想害死我。最让我难受的是，我想到以后再也没有人听我说脱口秀了，我也没有人，我也不会出现在脱口秀里了，我只会出现在一些各大公众号的养生文章里。文章的标题我都猜得到，应该就会叫熬夜究竟有多伤身体，脱口秀黑寡妇熬走别人之前先熬走了自己。就是相比于心疼我来说，大家更想在我的死亡上总结出一些先进经验。但我发现死好像也有好处，就是在你临死之前你就解脱了，你知道吗？你知道在我误以为自己得绝症那几天是我人生中过得最痛快的一个月。我说话根本不过脑子，你知道吧，我想说啥就说啥。我朋友有的时候说你这么说话有点伤人了，我就说怎么，那你会死吗？谁我都不放在眼里，连客户我都不在乎。客户说杨丽，我觉得你这个段子有点不是很好笑，我说那你找找你自己的原因吧。谢谢。为啥别人都觉得好笑，就你觉得不好笑啊？不好笑，不好笑，别合作了呀！我的人生差你这点钱吗？我人生差的是一个奇迹，你有吗？对。但是因为子宫内膜息肉是一个有点妇科病，毕竟我还是一个少女，所以我每次跟他们聊到我的病情的时候，我都说得很模糊，也不是很明白，所以他们就只知道我的肚子里长了一个东西，所以过了几天以后所有人都在传我怀孕了。听说是 Rock 的。有些人甚至已经开始给我们的孩子起名字了，然后那个架势，我觉得哪怕我今天得的是一个结石，这个结石取出来了都会被他们强制的命名为小 Rock。 对不起了 Rock， 我就是想赢。因为我已经是死过一次的人了，就是我已经明白了，人生都有可能随时遗憾离场，所以这个比赛我一定不能遗憾离场。我想通了，虽然死亡随时都可能降临，但我不能害怕，我一定要像我永远不会死那样活着。谢谢大家，我是杨丽。最后一期了哈，决赛了，你知道，我真没想到我真的能进决赛。我当时说我要一路敲进总决赛的时候，不是这么想。决赛了，我觉得我必须要讲点我真正感兴趣的话题了，就是谈恋爱。我这一季怎么搞的，我都到决赛了，我竟然没有讲过谈恋爱。我明明最擅长讲谈恋爱，而且我就真的喜欢谈恋爱，我根本不喜欢脱口秀，我就喜欢谈恋爱。我从小就这样，你知道吧，而且我谈恋爱特别投入，从小就是这样，我都不用真的谈恋爱，我只要开始暗恋别人，我的学习成绩就会直线下滑，从全校第50马上掉到第500。我妈说咋了，这孩子你是不是沉迷于游戏了？我当时想说是爱情这场游戏。他也不知道怎么办，就想各种办法，然后就天天逼我喝牛奶，天天逼我喝牛奶，结果越喝成绩越差。因为他不懂，牛奶喝得越多我的身体发育就越好，我身体发育得越好我就越想谈恋爱。而且我谈恋爱有一个原则，
就是我一定要主动的追求别人，因为我只想和我配不上的人谈恋爱。就是当我和我男朋友同时出现的时候，我不想听到别人说什么他们两个看起来好般配啊，这是男才女貌，我觉得不好听，你知道吧？我希望大家看到我们的时候先沉默，然后过了几秒钟说这个女的有点东西哈。还有好多这种劲儿的东西，这是我的梦想，你知道吗？因为你想谈恋爱真的太好了，谈恋爱就是怎么都是好，不管你谈的好或者是不好都一定是好事。就如果你谈得很顺利，你就很幸福很开心，然后你最后就顺利的结婚了，你知道。然后但如果你谈得不好也是一件好事啊。我从小就一直在幻想，如果我男朋友出轨了，当街被我抓到该是一件多么爽的事情。就是我这辈子就没那么有理过，你知道吧？我可以站在道德的制高点无情地指责他，侮辱他，他没有办法说任何事。他见到我的时候那一瞬间一定很慌张，眼神里都充满了恐惧，你知道，说话都开始结巴，说我你啊，你不要误会，我们只是朋友。这个时候我根本就不听他说什么，我一甩我的秀发，然后 BGM 就在我身后响起，就是那种噔噔噔，为所有爱执着的痛。什么这是？这多好啊，这才是生活。你说你谈恋爱图啥？不就图个热热闹闹吗？所以我跟很多女生一样，谈恋爱的时候都喜欢逛街，不一样的是她们都是和男朋友一起逛，而我是自己逛。我就不信我抓不到。真的，失恋也不可怕，没什么，被抛弃也不可怕。你们看过电视剧吗？你们发现电视剧里每一个人，每一个女主角走上人生巅峰都是从失恋开始的，就是她都是先是被抛弃，被伤害，被欺骗，然后就突然就奋发图强，换了一个发型，你知道吧？然后就每天发愤图强，变得又有钱又漂亮又成功。所以每次我朋友跟我说杨丽我男朋友好像在外面有人了，我都说恭喜你呀，啊，姐们你好日子在后头呢。但我觉得说了这么多都白说，你知道吗？我最近觉得我已经没有资格谈恋爱了，你知道吗？我觉得不会有人再爱我了，因为我最近睡觉开始打呼噜了。可能我很早以前就开始打，只不过这几年一直没有人有机会听到。我谢谢你们啊。你们不懂，打呼真的是一件很可怕的事，它是一切浪漫的终结者。你看，女生打呼就跟公鸡打鸣的原理是一样的，就是都能让一个男人瞬间清醒。前几天吧，因为进了决赛了嘛，我就很开心，然后我就想说叫几个朋友去喝酒庆祝一下，然后我就喝的有点多，结果就有一个我特别喜欢的男生送我回家，你知道吗？然后第二天的时候，我就衣着整齐的独自在床上醒来。然后我就给那个男的打电话，我说首先是这样的，我非常敬重你的人品啊，我说以后你在我心目中就是一个大写的人了啊，但是我依然想问你 why what happened what's wrong with you。 他也很诚恳，他说我本来也想了说要不要来留下照顾你，毕竟你喝了那么多，你知道吧，我感觉你要睡着了吐了再把自己呛死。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没过几分钟你就开始打呼了，而且你越打声音越大声音，我觉得这么粗壮的喉咙应该是呛不着了。但是他说你怎么能打那么大声，你知道有一个电影叫集结号你看过吗？为什么我年纪轻轻我还没有谈恋爱我就开始打呼了， why what happened what's wrong with me。 你们是不是想不通我为什么要一直说英语，因为我不光要打呼我还要打广告。这个广告还顶啊，我靠。We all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
真人外国老师一对一教学，青少儿的时候来学，长大以后连打呼都是纯正的 English。 现在下载51 Talk APP 还能免费试听。我终于念到商务了，一季了，这是我第一个商务，别人都念过，就我没念过。我想说我一点商业价值都没有吗？反正这个比赛呢也马上就要结束了，就这场演出应该就是我这个比赛的终点，但是我会让它成为我人生的新起点。我以后人生没有比赛，我只有两件事，就是谈恋爱和念商务，而且这两件事排名不分先后。谢谢大家，我是杨丽。